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NVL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陈好球的演艺人生。今日就是继续分享陈好球的电影演出的列表。就是上一集就讲到1962年的。今日就继续了。1962年黛玉葬花。62年冯国恩愁情未了。62年血洗爱河桥。62年黑海琴空饰演白小燕。62年黄毛怪人饰演乌鸦。62年英雄掌上野桃美饰演燕国的公主玉娥，都是62年打死不离亲兄弟。62年火海圣治奇饰演杜小燕。62年春满帝王家饰演盈盈宫女。62年倪巢小凤。62年红酸娇陈好球饰演萧小妹。好，跟住就同大家分享1963年啦。1963年两代恩怨方万玲饰演。63年芬芳香艳喜迎春。63年雷鸣金鼓战家声。63年胡灰卖人头陈好球饰演祁巧云。63年武潘安陈好球饰演钱琼珠。63年铁雁双领上集和下集陈好球饰演李雁红。63年剑侠金柳依上集和下集陈好球饰演江上燕。都是63年碧血金钗上下集陈好球饰演丁凤。63年一剑震江湖陈好球饰演陈子云。63年老豆赚钱女享福。跟住是三傻寻女陈好球客串仙女。63年黄泉会母陈好球饰演庄姬。跟住是1964年碧血金钗第三集和第四集大结局陈好球饰演丁凤。64年添丁发财陈好球饰演丁佩玉。64年七喜临门陈好球饰演王妙娴。64年恨海晴天陈好球饰演陈良英。64年无情宝剑有晴天陈好球饰演吕道慈琴良。64年神龙五虎将陈好球饰演吕玉芬。64年两个懵仔争老豆陈好球饰演三妹。64年满堂吉庆。跟住就是1965年了。1965年倚天屠龙记第三集和第四集大结局陈好球饰演赵明。跟住65年
武林圣火令上集，陈好球饰演杜鹃儿。65年武林圣火令下集大结局，陈好球饰演杜鹃儿。65年武林第一剑，陈好球饰演陈子云。跟住就1966年啦，观音得道，香花山大贺寿。跟住系1969年啦，独眼侠独闯江湖。然之后都系69年，玉女剑。咁陈好球就系客串饰演叶尚卿。跟住1970年，三杀手，陈好球饰演雪娟。跟住都系1970年，咁就系神探一号，陈好球就友情客串嘅呢套剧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陈好球嘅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亦都全部完结啦。咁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喺下一条片，我哋会继续同大家分享另一个粤剧名伶嘅演艺人生，请大家到时收睇。好，下一条片再见，拜拜。